把那个弄飞了。好，现在是方案一，用的机子自己的麦，然后录的环境音和那边唱歌的声音啊。好，现在是机子自己的麦，然后录音是开的26，录的音包括环境音。好，那边唱歌又开始了啊，对着那边。爸爸。怎么了？就是我今天不是那个，就是。有2条鱼在里面。不要虾。我告诉你，我刚刚上来，我本来想那个放的是，然后那个家那边不唱歌了，这个声音听不太出来，多录一下吧。好，又开始了啊，开始唱了啊。现在是用的机子自己的麦录的啊，机子自己的麦。我录到2分钟的时候，马上切一下枪麦，再看一下效果。好，现在是接着刚才录的啊，方案2，枪麦录音调26啊，枪麦录音调26的录的声音，也是那边唱歌。我把鱼放进这几条，它在里面玩。反正那几条走进树里面了，最大虾走进树叶里面了，这个树叶容易躲在下面，好搞笑。我看见它的脚，直接用网子挪开树叶，看到它了。从这边。知道了。这边。就是对面那个亭子里面唱歌。爸爸在录声音，不要跟爸爸说话。好，这个是用的无线麦3号啊，3号方案无线麦，开了降噪的，听那边的歌，听对面的歌。
好，这个测1分钟啊，看一下效果。